感谢阿顺哦，咱继续来看宜兰乌石港北边的布花，是港区唯一合法钓鱼的所在。也毋过最近一几冬哦，土是愈积愈多，嘛出现沙埔啊，有民众嘛伫遮抢影哦，钓客甲抢影的游客嘛发生冲突，地方是望讲县政府会当来进行检讨。冲影的人下过海埔回南去沙埔抢影，这是乌石港。北部花造坪因为在港区内底禁止抢影，照依港法应罚3万以上15万以下。按过抢影人的情绪，这所在应改进排放。一定是希望他划纳入从啊？怎么说？因为有时候这边的潮汐，在这个位置的起浪会比较好。北部花造坪因为墩沙加做沙埔加上当地海洋的状况正好，轻抢影人也认为对钓客甲渔船出入港未有影响，希望因政策改进。但过部分钓客反对，也甲抢影的人冲突，一直向海巡检举处理。肚皮的肾也闹差，未影响就对啊。有人认为抢影甲钓鱼之间未有影响，有平台认为当地正做沙埔，无甲来适合钓鱼，县政府应该检讨是毋是适合开放海钓。评估是不是开放部分休闲活动，这个海钓的位置有没有符合现在实际上现况的状况，我们都希望相关单位来做一个检讨。好，那未来我们也会再兼顾说啊，这个如果范围要调整的话，也要兼顾到我们不能影响到我们一般的渔船的出入作业的部分。乌石港北部花市港区内底唯一因合法钓鱼的所在，县政府指出，在港区范围禁止抢影，是因为增加出入安全。那钓鱼范围被调整，或者是和休闲活动改禁，要考虑是不是影响增加出入。这县府会做综合考虑。记者综合报道。